2019年2月12日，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主持例行记者会。问：据报道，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在同匈牙利外长西雅尔多共建记者时表示，匈方如部署华为装置，将导致两国合作困难。匈外长则表示，匈中之间任何合作都不会危及与美国的伙伴关系。在讨论中国问题时要摒弃虚伪的方式。另外，我们也注意到，美国驻欧盟大使近日也公开称，任何允许使用中国企业装置的国家都将面临美制裁报复风险。请问中方有何评论？答：我们注意到有关报道，中方赞赏西雅尔多外长基于事实做出独立公正和客观的评价。我想说，友好和合作始终是中国和匈牙利关系发展主旋律。中匈加强友好合作不针对，不影响任何其他国家。同样，我们希望并相信中匈关系的发展不会受到其他任何国家的破坏和干扰。关于你提到的美方的系列表态，我们都注意到了。的确，一段时间以来，美方不遗余力、不择手段地炮制种种莫须有罪名和各种各样的中国威胁论，甚至赤裸裸地威胁和挑拨中国与其他国家关系，抹黑打压中国公司的正当发展与合作的权利和利益。美方的所作所为既不公正，也不道德，完全没有一个大国应有的作为和风度。我们相信绝大多数国家对美方真实意图和霸凌实质心中是有数的，眼睛是明亮的。我们希望各方都能摒弃意识形态偏见和零和博弈思维，为正常的国际友好互利合作提供公平公正、开放包容、透明规范的条件和环境。问：据报道，2月11日，俄罗斯外交部发宣告称，俄副外长莫尔古洛夫同孔铉佑在莫斯科共同主持中俄东北亚安全磋商，双方讨论了半岛近期事态发展，就确保半岛及东北亚地区稳定与安全的共同措施进行协调。中方能否证实并介绍相关情况？答：的确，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孔铉佑同俄罗斯副外长莫尔古洛夫日前举行了朝鲜半岛问题磋商，中方已释出了相关讯息稿，中俄双方一致认为，当前半岛形势正继续沿着对话缓和方向发展，积极评价朝美致力于通过对话解决问题。我们希望朝美双方相向而行，回应彼此关切，推动第二次朝美领导人会晤顺利举行，并取得积极成果。中俄双方支援朝韩改善关系，推进和解合作，将继续为推动半岛问题政治解决程序做出共同努力。问：据报道，11日，美国防情报局发报告称，中俄将太空视为现代战争重要部分，并将反空间能力作为削弱美及盟友军事效力的手段，中方对此有何评论？答：中方注意到有关报道。首先我想说的是，外空是全人类的共同财产，并不是哪一家，特别是美国的私有财产。我们注意到美国防情报局的报告对中国等有关国家的航天政策妄加评论，有关说法完全没有依据。中国一贯主张和平利用外空，反对外空武器化和外空军备竞赛。多年来，中国与俄罗斯等国际社会成员一道，积极致力于推动达成国际法律文书，从根本上防止外空武器化和外空军备竞赛。近一段时间以来，我们确实看到外空安全领域出现了一些消极动向，尤其令人警惕和关注的是，美国将外空定性为作战疆域，
宣布组建独立的外空部队，不断开展外空作战演习。这些行为导致外空武器化、战场化危险日益成为现实。尽管如此，美国却在不断渲染别国所谓的外空安全威胁。这种掩耳盗铃、自欺欺人的伎俩，实质上就是要为自身推进外空军力建设和先进武器研发寻找借口。如果美方真正关心外空安全，就应该与中国一道，积极参与到外空军控程序中来，为维护外空安全做出应有的贡献，而不是相反。问：近期有报道称，一些为中国国家安全部门工作的黑客入侵了挪威软体公司，称这是中方发起云端跳跃 CloudHopper 全球黑客行动的一部分，目的是窃取智慧财产权和商业机密。另据报道，澳大利亚正就其国会网络被黑客攻击调查是否与中国有关。挪威情报部门也报告称，俄中可能对挪发动复杂的网际网络攻击行动。中方对上述报道有何回应？答：这些报道无非是个别国家抹黑中国的系列行动之一。关于网络安全问题，中方一向认为，网络安全是全球性问题，事关各国共同利益，需要国际社会共同维护。真正长期关心网络安全问题的人，应该不会忘记棱镜门事件，也应该听说过方程式组织，更应该知道个别国家研发进攻性网络工具引发的想哭勒索病毒肆虐全球。这些事件为全球网络安全都敲响了警钟。需要强调的是，网络空间虚拟性强，溯源难，行为体多样，在调查和定性网络事件的时候，应拿出充分的证据，而不能无端猜测，更不能乱扣帽子。我愿重申，中方是网络安全的坚定维护者，坚决反对并打击任何形式的网络攻击和窃密活动。中方倡导国际社会在相互尊重、平等互利的基础上，通过对话合作，共同应对网络安全威胁。不负责任的指责、施压和制裁，只会加剧网络空间紧张对抗。独化合作环境，我们敦促有关国家停止借炒作所谓网络窃密和黑客攻击问题抹黑中国，停止损害中国利益和双边关系的言行。问：据印度斯坦时报报道，印度外交部一份研究报告列举巴基斯坦取消迪亚米尔巴沙大坝专案、尼泊尔取消西塞提水电专案、中国港湾工程公司因贿赂官员被孟加拉国列入黑名单等事例，称一带一路倡议对各国施加的不可接受的条件正招致严重反弹。一名知情高官称，预计今年的一带一路峰会将对政策进行重大调整。中方能否证实？对此有何评论？答：我看到了有关报道，印方报告中所提到的几个专案情况都与事实严重不符。例如，巴基斯坦迪亚米尔巴沙大坝专案并没有被列入中巴经济走廊专案清单，尼泊尔西塞提水电专案是一个商业专案，有关企业正围绕经济可行性等具体细节进行协商。至于中国港湾公司被孟加拉政府列入黑名单时，据我所知也不符合事实。目前已经有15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同中方签署了共建一带一路合作档案，一大批合作专案已落地生根并开花结果，为沿线国家经济社会发展注入了强劲动力。一带一路已经成为广受欢迎的国际公共产品，成为国际合作的重要平台。共商、共建、共享是一带一路建设的黄金法则。中方在与有关国家共建一带一路程序中，始终坚持平等、
开放、透明，按照市场规律和通行国际规则行事。我们从不强加于人，也从未施加任何所谓的不可接受的条件。每一个专案都是有关各方平等协商的结果。个别专案或许遇到暂时的困难或问题，并不能改变一带一路合作对有关国家经济社会发展起到积极促进的作用，因此受到广泛欢迎的客观事实。今年，中国将举办第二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我们期待通过举办此次论坛，与各方共同总结共建一带一路进展，规划未来合作蓝图，以期高质量、高水平、高标准的共建一带一路。问，有报道称，中方将向巴基斯坦出售航空母舰，你有何评论？答，我没有看到你提到的报道，没有听说。中国政府一贯严格遵循军品出口三原则。问，你能否就昨天开始的中美经贸磋商介绍相关进展？答，请向商务部询问。